来，别试几单了，刘浩要来了。那正好，咱就好休了。今天不忙了？不忙吗？不用拿东西，下午去地里摘西瓜了，你去吗？是的。你有换洗的衣服吗？我带着我。要不穿我爸的？我带着我秋裤。又穿那个？那个凉。东西搁这儿啊。那你去拿吧。这傻小孩。好了啊，来来。看见了吗？这一大片西瓜地都是咱家的。开始干吧。是吧，你好啊，你叫小干娘。哎，放心吧。小浩，嗯，俺爸叫你多干点活。中，没问题。小心点，俺爸来了。摇不摇？摇不摇？来，穿好不好啦？我好了，现在穿好了。小心点啊！人家西瓜比咱大。哎，对，上了分州哎。这回不是真正来好西瓜了，好西瓜带好多了。太好了，等等。我这好这点时间的拉走，不用这太多了，拉走叫恁爸妈尝尝这啥地的西瓜，这都这个世界有多甜，眷顾平凡的少年。来，炒个西瓜吃了吧，实在太热了。就走啊，就走。我还拿个炸鸡。这个呀，才拿炸鸡，咋就急了？炸鸡吃咋吃啊？你咋弄了？早弄吧，一早弄中了吧？是不是呗？啊，你把岔开也不行。也不知道哪有个道儿，我都好。对，真大。吃吧。真能吃了？能。你吃完了？这不是有我这不是吃吧？还吃不了太多瓜。吃。这是甜不甜的瓜？甜，比外面买的甜。尝一尝吧，来，给你加一杯。那我可热死了，不吃了。这好喝，真的。要是冰镇的太好喝了。咱爸喝吧。你喝，你喝，我不喝。呀，站不起来。我不喝，不。呀，不中了。给你喝吧，我不喝，那别喝吧，那喝。给你打好了，打好了。我中了，中了。那俩喝喝。我要喝了。嗯，真会说话。真的。喝吧。肚子都吃饱了。晚上搁这吃吧。不用了，不用了，我还有点事，一会儿回来再搁这吃吧。不用不用，一会儿我还有点事。世豪，你正好来了，你吃啥饭？我不吃辣，我一会儿回去。啊、对了，那个南京的医院，我找朋友问了问，等过一段我们过去吧。没事，谢谢你。谢谢。要给你炒个炒饭来吧。不用，白菜都烂了，先把这吃了吧。你不在这儿吃吗？我不吃，我还有事呢。哎。等一下啊！我是我的，小王呢？我给你炒完再走。不能吃。你这礼拜还西瓜呢，走吧。不用了，太多了。我拿一个尝尝。舍不得你走。过两天再来。以后活也包了，你不用担心。西瓜你也摘吗？我摘。给你摘干净。秧都给你摘了。这瓜你都拿走啊？太多了，我拿俩尝尝都中。这都是给你好了，下一亩下好东西，这瓜可甜着吧？我都中了，那太多了，太多了，快吃了，给这吃过去吧。我等一下，我吃
然后一般的隔着上班电视台一会儿回去隔着上先拿隔着上摇上迷茫中是你给了我指引，冥冥之中是你。